这个位置不错，看看能不能再投个人头。哎，谁打我？天天玩游戏，日日看板娘，我就是传说中的宇宙超级平底锅王小薇。小伙伴们，你们打四排的时候是不是和我一样，明明标点了哈达农场，可有些人偏偏要跳恐龙乐园和航天中心，硬生生的让队友把四排变成了三排、双排，甚至单人四排。我就搞不懂了，你这样任性，为什么不去打单排或者单人四排呢？啊，算了算了，我还是多找点树枝准备顶住下一轮的暴风雪吧。小伙伴们，我这边来车了，看到没？那个人进了前面的仓库了，他应该没发现我，我们就在这里等他。等他那边搜完，肯定会来我这边的。看到没？看到没？他要出来了。兄弟，惊不惊喜？意不意外？走走走，填包去了。兄弟，肥呀，暖宝宝都搜到了哟，还有 M24 美滋滋啊。小伙伴们，我这运气也是没谁了，就在刚刚我附近竟然落了个空投，你敢信？看到没，热腾腾的还冒着红烟呢。雪地吉利福加妹控还挺不错呀，不过这把我还是想用 M24， 妹控就留给有缘人吧。小伙伴们，325方向的枪声已经响了快一个世纪了，还没打完，你敢信？要不是我这个防区地势太低，估计我能偷到不少人头。你们听听打得多激烈呀。哎呀，总算是看到个人了，哼，一枪直接爆头。哎，这个位置不错，看看能不能再投个人头。哎，谁打我？哎呀，完了完了，他们包过来了。哎呀，这下可怎么办呀，暴风雪又要来了。完了，看来我是要交代在这儿了。哦，对了，我想起来了，我有暖宝宝呀。冷静冷静，先打两个暖宝宝，这样我在暴风雪里就无敌了，他们一定会冲楼的，所以我们先凑下来来个反报仇。怎么没打死呀？哟，小样还来送，看到了，两个在楼里，我先打个包，他们肯定要生火取暖的，到时候直接来颗随缘手雷解决了他们。扛不住了吧，要生火了吧，一颗随缘手雷搞定。啊，不过想想刚刚还是很紧张的，要是没有暖宝宝我早就死了。小伙伴们，让我先舔个包压压惊。真香！哎呀，西北方向又打起来了，正好我们有暖宝宝，趁现在悄悄摸上去，肯定又是个大丰收啊！我看到人了，兄弟别躲了，乖乖出来受死吧！哎，我靠，真他妈枪法呀！啊，我怎么瞬间没了？小伙伴们，是我卡了吗？哎呀，难受啊，心态崩了。